我们这一次101年下期营业税车辆营业用车辆牌照税的一个开征，最主要的对象就是营业用的用车。我们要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，我们开征的期间是10月1号到10月31日，那税单陆续的会在9月24日左右陆续的寄出。如果没有收到营业用的车主，如果没有收到税单的话，可以洽我们各地的监理站、监理所以及车籍所在地的税监稽征机关来申请补发，以方便缴纳，谢谢。你也可以现场临柜去缴纳哈，到金融机构，可是金融机构是不包括邮局哈。那你也可以到那个 ATM 转账也很方便。那最方便的其实还是长期的约定，长期约定很方便。那再来就是譬如说语音转账也可以，还有语音转账。那另外像那个。网际网络现在也很推广。那今年比较特殊一点，像晶片、金融卡、网际网络，它也不限定期开征，都可以。我们今年总部的开征有将近全国有196133件，那跟去年同期的来比较的话，我们税额是增加了5.34%。那有关这个件数的部分是成长7.82%。谢谢。